个是一馆子里头培养的，这叫福建肠。小东西才有意思呀。哎呀，这些根儿都挺好的，不让它受伤。弄着吃玉土，像这种小微盆景啊，在种植的时候你就尽量用吃玉土，因为吃玉土啊，它是一个酸碱平衡的啊，比较平的一个土，它就是火山岩粉碎的或者是烧制的一种土啊。这种土呢，保水透气，富含微量元素啊。你甚至可以不考虑它原来的这个植物到底是喜欢酸性还是喜欢碱性的啊，因为它本身这个中性种上去，你下来就适当的浇浇水就会长得很好啊。希望大家以后也能多多的关注，多多的点击，然后也是大家共同努力推广中国的这个盆景文化、传统文化啊。我是老楼，如果你也对中国传统文化盆景艺术感兴趣的话，那么欢迎你在视频下方留言，并且咱们一起探讨交流，共同成长。